XO 酱拌杏鲍菇，杏鲍菇切成片，再将杏鲍菇片再切成丝，蒜头拍过，然后切成蒜末，加起一锅热水，加少许的盐巴，将我们杏鲍菇丝放入穿烫。烫熟之后，我们沥除水分，准备一个大碗，加入蒜末、酱油，还有小乌金 XO 酱。各一匙，美极鲜辣汁、细砂糖半匙，依个人口味加入味精跟乌醋，将酱汁搅拌均匀，再将杏鲍菇拌均匀。再加入少许的芝麻，增添香味。那有条件的可以加一点葱花、香菜啊。上面再摆上一些 XO 酱，这样我们的一个 XO 酱拌杏鲍菇就完成啦。你们很简单。